草莓布丁蛋糕卷、栗子布丁蛋糕卷、清爽的柚子塔，还有层次丰富的柳橙花生提拉米，这些色彩缤纷，在网络上头也是人气打卡热门的蛋糕甜点，都在这间从3层楼老宅变身的咖啡馆。这间咖啡馆的位置就坐落在基隆和平岛南方，同样有着5颜6色的彩虹屋正滨渔港附近。对啊，全部都是我们自己做的。腼腆笑着介绍橱窗里头的招牌甜点，他是老板小林，本身就是基隆人，原本在科技公司的实验室工作。原本他跟许多基隆人一样，南漂到台北工作，直到27岁那年，他决定转换跑道，回到基隆来开了这间别具特色的咖啡馆。小林制作的蛋糕甜点，经常还没打烊之前就被抢购一空。像是这款在社群平台被疯狂洗版的草莓布丁蛋糕卷，好吃又好拍。小林从生日蛋糕的元素去发想，将海绵蛋糕、鲜奶油、水果、布丁等食材重新排列组合，制作成适合1到2人食用的迷你升级版。我会想说，我们既然也会烤布丁，那我们为什么不能把这个布丁这元素用烤布丁的方式带到这个甜点里面？那再来，那再符合现在人的话，少子化，也许我也可以一个人我就可以庆祝，或2个人就可以庆祝的情况下，那我是不是可以把这样的元素带在这个布丁蛋糕卷里面呢？以前我们吃的蛋糕卷可能里面就是毛巾果酱卷，里面只有果酱而已。那为什么说既然要回到说生日蛋糕概念，我就想说我可以把卡士达也加进来，让这个蛋糕卷本身也更丰富，而不单单只是蛋糕体而已。考量到少子化，小林把蛋糕卷的分量调整为1到2人份，重视健康少糖，用新鲜水果取代糖渍水果，自制的烤布丁让蛋糕卷的风味更加提升。蛋糕卷系列是咖啡馆最受欢迎品项，上头的水果也依照时令选择当季水果来替换。不过让客人们疯狂打卡的不仅仅是甜点，连咖啡馆整栋的建筑也别具历史意义，让很多客人流连忘返。2楼空间原本被老屋主当作主卧室，从格局装饰甚至是洗石子地板，小林都原汁原味保留下时代感，这也让来访的客人很有感。台湾桧木做的一个隔间，然后它又有那个时代的一些像明厅暗室的概念，所以它把那主卧室都做得很符合他那时候他赚到钱之后的要求。在那个年代，原来洗石地是从意大利那边流行过来的，对他们意大利人流行，然后台湾那个年代人也开始流行。内部格局没有过多装饰，让人仿佛回到家一样自在安心。坐在店里头，享用各种令人食欲大开的美味蛋糕，别有一番风味。这款栗子布丁蛋糕卷里头有综合莓果酱、香草荔枝馅等等。老板小林对于食材的讲究，甚至细到连香草的产地也下了一番功夫研究。全世界大概有5、6种，我们大概有听过有大溪地、马达加斯加、墨西哥，那现在连台湾也有，当然有越南、巴布亚纽几内亚5、6种以上。那在味道上，我会选择马达加斯加，是因为我会觉得它比较多一些水果花香调性，然后多一点点我们对香草的认知的味道基本元素。小林从对餐饮一无所知到现在侃侃而谈，感觉得到他对目前工作的热爱。过去在职场反而是跌跌撞撞、磕磕碰碰，隔行如隔山，跨出那一步，热情与兴趣就是让小林坚持下去最重要的动力。老师给我们的知识之后，教我们一步一步做，我可以把这个从无到有呈现在我的眼前。跟当时我在科技业做的时候，会觉得每天测的都是那生意频谱数据，对我来说是一个很空虚的东西。相较起来，这对我来说有趣多了。甜点蛋糕越做越有兴趣，小林也发挥创意。原先店里贩售的法式柠檬塔，他想着如果拿其他水果取代柠檬，不知道会如何。没想到一试就成为店里1年4季提供的热门品项。早期是做柠檬塔，它也是从法式的塔所以延伸过来。既然柚子这个东西我们容易取得，我们试试看说能不能让我们的柠檬塔跟人家不一样。然后我们就做柚子塔，我们柚子塔，我们就先找到一个日本高知的柚子汁，
然后带入这个柚子馅里面，然后发觉哦，原来这个事实上也跟这样的概念是非常切合的。甜点要好吃，使用的食材要互相调和，不冲突，不互抢味道。就跟初入职场，也得跟一块工作的同事相互磨合，才能有好的表现。小林回想起自己刚踏进烘焙世界时，在职场里也是满满的负能量。那时候的同事，第一个年轻，再来他所成长的背景，毕竟就是以很传统的环境，所以他所受到的对待方式，相对的就变得也是很传统，所以他能够跟我讲沟通的方式，也相对的他也只能用他所知的方式来传达，所以那时候会觉得用这样的方式下压力很大。对，那时候的我，毕竟我会觉得我自己在看那时候抗压力没那么的强，所以挫折感真的是蛮大的。这一磨合就是10年过去，小林27岁那年，毅然决然转职，调整脚步节奏，再出发。职业生涯路上不断寻觅的，便是自己真正想做的事，想要走的路。这个过程10年之间所累积的经验，告诉我可以做一些不一样的事情，比较有感受。人需要透过时间摸索自己的定位，就跟每款水果蛋糕的水果，也是慢慢被老板给摸清楚了个性。柳橙花生提拉米使用浓缩咖啡酒糖、马斯卡邦慕斯，再加上手指饼干、柑橘冻跟牛奶巧克力花生脆饼，一层一层，口感大不同。倒数第一层手指饼干上面有一个薄薄一层，它就是花生脆饼，然后它就是利用很像牛奶巧克力以及我们刚刚讲的花生酱做结合，那当然还有搭配一些像派皮饼干这些东西，增加风味以及口感。这时候的我才更发现说，原来这些水果是需要时间给它，藉由时间才会让它的美味慢慢体现。咖啡馆外表虽然不起眼，但里头蕴含历史文化的时代氛围。玻璃橱窗里各样缤纷的蛋糕甜点，也让小林的咖啡馆假日人潮络绎不绝。下回若想来趟基隆的历史古迹巡礼，不妨走访这3层楼老宅，眺望色彩纷呈的渔港，品尝美味多彩的蛋糕卷、柚子塔跟提拉米苏，保证您不虚此行，美景美食一次满足。